Tender shokter tangen jiktinana dixil hummer jirba konsuta tender ton bi chuji chanbib sambrando ba tamjindrus arial hayke dağlıdan jinerkede Tülvüm tağdamay kanım tan Ruvakenji canım cezim per Tamçıdır kadı dağı çürtünü to Khvardını savlamarın boçi Dağı şuru pamir danjuni Kvedini çimburguni cizonti Kılson tücü ngıcı saldı sulu Kanımzan dorsımı garı kırısan Pamma karajim banyekırna Sozırın oğlu tirtunu jatsaso Quaktir ulama namla solvandi Zavlim zibi jandugun çogni tan Tugji long tuğnyam bim tunga va Naqchuttan barabribi terjugchen Kurndi çukur tuğbi lonchine ba Trimidi gozir javla solvandi Kipşakim kinin dola cipsi tiri Trimidi gozir yonçile tüyüktirim zodu Goduksal lonchine namki namjurupa Jigminaglan bi javla solvandi Phabanjiktina wanshig tujin chile Druva taraglan judbi tihunan chugu Ndirtse dondan lonchine namjurupa Jigmide jalvi mnyakara solvandi Shirtara jalvi shtibo jivala Nantar chubi wanshig khawar Sanwam phamchuk dungala ronchularngu Jigmide chuje wanboro solvandi Thoma vavji dekshigani butonu Manchil manurungun sumun domzadepa Savlama dekshig chuje ji Tembi nimi javla solvandi Samsuk chalın kurun ongirin bemala Kanzan çürkür tombal honçine pa Ngardına lonçuda zuğbalim cilisel Yermiden akkavan buro solvandi Tongidir gombi şenli ve semla pu Semnidirik ton jimbi ranjeler ton Ran gombi çotsider nipatan Khartul timyam şabavuyon Domir jalan onun berevşen çıvıcan Khvedib tambi jalnsana sanzadepa Ersavlami javla solvandi Chkoson tujiv shinji labdo sol Tongide gombar tok berev shinji lo Riksalon ki jankam sanlapi Chuzadaq domi chamtan yogbatan Kamzan chirki ngororo shigi Chimchuktan bar ngaye jibzon jan Arnyuk dihtan ju jalsa kwaqta dani Chogman sosoran kalla churtun pa Tartik dorjin chansaran gomzadan Gogman chujiyanji pochana Tiqsim sarji kanji ngo nida Ransum churki ngonsum tomzada pa Savlama namla solvandi Shirtar zon yilna taqbatan Nashtaran zanbi semnida cholvatan Vardu goduksal rongo khibar Tiqsima dekshig namji tugji Chindi ranjida cholvara shenji Namka tamnyambi semchin tamchi ji Tonto yon taqbara zobi senji Kövji yikir ngatan damba Chabdog dorjin chenchin kompon Kasin danyalla tobrapsha Di tobrapsha vichit zogbachin bu lonchin nyetik Ngundu tri kanzon lami jalon tan zimdin danyi Dragnim chabrapshi bala Thumar laton tan vartag zonton Tamaran jugton tan samyo bali Di tombo Laton tan son yani bar zonton shabaga kamniyans 典礼档案根本上是祈祷档案根本上是自于一心相融之家子，愿今虚空之己有情抚摸，即生真的师生无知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档案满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首义、论义，皆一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哦呀，对啦，他们是蒙着。他们能够蒙着，
냠는 ngurji chalg nilam poyu chitang sum yo pale ti tombo kapt tombo la talmjurni berkabatan tse martag batan koru nirmi tan li junji tarve payan firnin tambatan tuak tinang tombo samte compte chatsalnri tan terang kasu jiba li jimri jambu teris 论仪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自正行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又分为下曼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利益和意志上四分六。而前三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四，业之因果。jiba li jimri jitla去chapi chatsil nyambi nyansil kanhon ta kamchukaram batam chit kont talmjni barkawata chwa martabada li indi kuri dungal ke kapta ndanrini terang ke kavs kanhon ta kamchukaram batam chit ronlo manzur ne zgoni lam nyamsin gus 而今天所选的法的这个宣讲的方式和文法的方式的动机和行为，之前的下曼难得和寿命无常是相似的。同样，今天也是动机和行为无颠倒而修持此道。哦，他这人个关系个出去人巴啦，列经历个出去，对啦，上下没给列的，这下给列的，他们去列几让人的担巴的，什么样的那个的东部。的上下没给力，这卡子的工作来米加隆能够上下没给力，这但参的意思。所选之法就是业之因果引导。那么此又分为所断之不善业和因性之善业，一切是业之自性。那么此中的所断10种不善业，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已宣讲完毕。哦呀，他。디인트롤 카르츠가 짐디는 그 마라리 짐디도 샤네 더 치르지나 디 다르타 검좀 라마는 그 다르탄 쿠르와 그 아그니린 토먼 디드그 쟁은 탐치금부터 li jimri li shong yin song ya ka shong yang song li jimri li shong yin tsil te ta su dong di kambo sang ge zimri ne na tara jiber te tun song ya ni jimri li shong yin tsil te ta zimri ne tara dong bu sha ge 那么今天接着在备忘录当中做宣讲，那么之前在普贤上师演讲当中就提示到了，就是说一切轮回的高低会安乐和痛苦，一切来源于业之因果。那么此一详细讲这个在看本安全的备忘录当中做了详细讲解，因此之故今天在备忘录当中而做就是说如何来源于这个业之因果。다들 리 짐지티는데 트바리트그 그니리 ndamanda listen ndamanda dedung ndamanda tsitsin ndamanda las tham chikambo te li jimdi li shwari sum li jimdi li de shwa yinsil te sisoneri li jimdi li chundu shoneri da di dungal te gona tombo jedungok goneri ta mari jedungok gona chertar te jedungok goneri ta tundi tarta zimdi nang tara te sha sa te tu dogs
那么在比王论当中，就是三有六道的，就是处所各不相同，身相也各不相同。那么就是苦乐也是各不相，受量也是各不相同的。诸如此类的一切都是有来源于业之因果的。那么此业之因果是由谁宣讲的？那么这个业之因果是如何缘起的？如果要这个就是消除这个痛苦的话，那么这个因，那么就是如何去断除？那么此等在比王论当中做了详细的讲解。哦，也对。卡森顿了，读书我觉得是把日这个你的日。Dram da yaka chunju rezina werna nyalabata yetagata tunjuta lhata mata lhama yank nin dramda chu yak nin dramda chu werna nyalaba yinna ni chamnyirka ni te 도트럭 차름밥사 김출로 메마머지 굽 뜻다 문바 문크 라운진 천 뜻다가 니 저임냐라라 차름다 공르다 카부인스고사가 니 뜻다가 그디 코르둥을 샤비캅스나 니 뜻다가 송요다 예떡 니 ordontum meetsbata tartak shimag tonzizda de ta chikagon de huerna tamba ordotuptav timchul na kambutavak yilt yedak yilt timzon de agni timz yen riexon uak terta de agni dam manja zingdujita timda tamchiton kan li shondrizina jim gilli shondri sondris。那么之前所宣讲的就是说六道的处所是不同的，比如说地狱、恶鬼、旁生、天人、人或者阿修罗，那么他们的处所是不一样。比如说之前讲解到地狱热地狱的话，那么他们上面所讲的是，就是说是热的这个石块，或者是火镜，或者是炽热的铁地，那么它属于是热地狱的这个处所。那么就是旱地狱的这个处所呢，比如说就是说冰川。弥漫着这个大雪，那么此属于是旱地狱的处所。那么接着讲解到就是说恶鬼道，比如说烧焦的这个树根，那么沙滩就是干枯的这个河流，那么此是属于是这个恶鬼道的这个处所。诸如此类的其他的处所都是不一样的。那么这些不一样的处所源于何呢？源于这个些业之因而所来源的。tartauchiga mug yil da yankajida mug yil la nanata mug yil khsigdala de ghaniri ndam moyaka khairna chinaba jail ke sachala de kharshurta soshurta ta shenshuk de sachala duda andrin ndam 다 젠친 리리 라 되다나 아니 잠자 아니 잠자 요케나 아존크 리리 라는데 아니 잠자 아데 기사 아르두사 어딘출는 지금 통보 엄마가 럭저 통통 잠자 제가던 요진데 탐지 끔보다 아데 리有比如说在汉地，那么汉地的话，自然就是也有这个东方或者说这个南方或者北方之分的。不光是这样，比如说一个省市也有种种的处所不一样的，一个县城也有种种的处所不一样，有约意的、不约意的，那么就高低不平的或者悬崖等等的处所。那么此等诸如此等是以何而来源的？仍然是业之因果而来源。他得到listin zaman daya ka nyarwe listin yutak listin tunjuk listin mei listin lai listin hamayeng listin dam manda
다 물안는데 리스팅 인자 문자 다 지금 포 리스팅제 모 리스팅제 아때 자 리스팅제 워 리스팅제 다 뒤는 거는데 허르나 자네나나데 머리 인자 문자 몽어서 자일나다 허르나 머리 인자 문자 저는데 리스팅 야크나 사자나는 미 리스팅 단자문자 대라는 톰보 로조치오 로조 마모 어딘줄는데 하지화 함르잖 다지 나파 문안 아따 인자문자 저거는데 우즈츠화 우즈이화 인자문자 근데 리스팅 탐치던 갤립션들이나 리 짐질립션들이 那么同样的，这个声相也是各种不同的，比如说是地狱的声相、恶鬼道的声相、旁生的声相、天人的声相，或者是人的声相或阿修罗的声相。那么各个也是不一样的。比如说人的话，比如说也有这个就是男众或者女众，或者汉人或者藏人。比如说你们在汉地的话，同样有不同的，比如说有高有矮的，或者说比如说有胖的、有瘦的、有病的、没有病的，或者有些胀的。有庄念的、不庄念的种种，那么此等是何而来源的？仍然是业之因果而来源的。哦，也对。他第等着门着这个样的要看的，年了完了，等了，也得个等了，等着个等了，没有等了，还嘛样个等了，还有等了，哦的对吧？等了，这门着，但是都是没来呢的，然后对吧？然后等了可难用了。 자 문자저는데 nyungyo jindadak tham chi kambote le jimdile de tsetse yenanante nyarba ka tsetse yedak ka tsetse tandro ka tsetse hai tsetse me tsetse lamayen ka tsetse nda tham chi kambote da manda de ucha melanante tserang tse tong o de tse yez matamne yez tamne ta timin dawan da manda tham chi kambote a de le jimdile shong yen res 同样的一切苦乐也是各不相同的。比如说，就是说，地狱的这个痛苦、恶鬼道的痛苦，或者是旁生的痛苦、天人的痛苦，或者人的痛苦，或者阿修罗的痛苦，那么也是不一样的。比如说，就是人的话，也有苦的，也有乐的。那么就有些是有一些安乐的，有些是为遭受痛苦。那么此等也是来源于业之因果的。同样的，这个寿量也是各不相同的。比如说，这个地狱的这个寿量，恶鬼道的寿量、旁生的寿量、天人的寿量、人的寿量、阿修罗的寿量，同样也是各不相同。比如说人，有些是长寿，有些短寿的，有些就是说人就是说很长时间住在世间，有些无法住在世间。那么此等都是以什么而来源呢？同样也是以业之因果而来源的。哦，对。他的立今这里说话也那意思。 다 리 짐딜리 쇼와 인 리송 티 리 짐딜리 쇼와 인 임버트 시톤 요너리지나 톰바 좀든 디지 데 타와 카탁 셔자 티 손 리송 드 타탁 타와 카탁 셔자 티니트 ती फिरना जाकर के कतंदाजिना ये धर्मास हेतन ट्रबावा हेतन खततंगता योनरदा ओंबांदमा खरमारना सेजिनंदे ता रवरे कोन खरमानास ना ये सेजिनंदे तिमिदे योगतन खरमानी से कोन खरमानी वर्त ती येनरे सो तो सो योकस 那么此等都一切来源于业之因果。那么此业之因果是由谁做开始的？由本师释迦牟尼佛所开始的，也就是间接发音中开始的。那么间接发音什么？也就是说是缘起咒。刚才上师所宣的，就是说耶德曼、耶德占巴、耶德达、耶德那玛那那人呢？最后有个那字就是没有说话，就这样就称之为是缘起咒。哦也对，他第年呢，他那个是tumba chumdandiji ye dharma het trabava het de kata tanga tenrada omband ma kharma nasi de tundu son re sok ta tarta usega tarta kas khirna
ye dharma dum because thoriri ye dharma head to about head in the Katainaroda bandma hermarna so has it to do Songoakatan Tandi Tumba Sanji Jum Digitavaka Sharja Jessigunandi Tavaka Sharjato son ye dharma to son cause umda sohat yon maritan te umda sohat nigat ta jagatji pandita thamchi ji ragni ji kaps da trahi ji kaps terta gonda de tandi umda soha Anigata Telanate, Pandita Tamchi, Telan, Raunita, Trahila Goni, the Shabayanari, and so on to so on. 而本师所选的间接式法音，就是所选的这个元气度，就是耶丹玛和最后就是说那么之间的话就是没有这个就是嗡和苏哈。那么就是说，现今念诵的时候，比如说有些经念诵嗡或者苏哈加上去了，那么本师所选的是法音是没有，而现今加上去，为什么呢？是这个班智大考虑到开光和吉祥，那么就是为了这个就是这个圆满因此之故，就是说最后就是加上了这个嗡和苏哈。Oh, yeah, Tim Daddy. Tarta Uchega, Ferna, Ragni Caps, Tim Dinian Buko, the Zonse, Gunando, Dombatan, Donnery, Tim Tulla, Trahi, Caps, Tundonnery. Tundon Tassanga, Tim Dinian Buko, Zonton, Segunan, Donnery, Tundondic, Ragnita, Trahi Caps. Umta sohat juk gu umtan juk sohatani te donner te maim kas te umta sohani de don maris 比如说现今的话，开光或者祝愿吉祥之事，那么就念诵这个元气咒，那么就是开光会念诵这个就是吉祥咒之事，那么这个元气咒会前面就加这个嗡字，后面就加苏哈，那么这是会加上去的，也会如数念诵。除此之外的话，这个嗡和苏哈是不会加上去的。哦呀，对不对？让你当这些几个是嗡的苏哈，你的嗡是就第二次接触是的。我听出了这个说话是就20岁时间的，等着人的人生，等着说话可是。那么就是说，在开光或吉祥词之时会嗡，就是说加上嗡表示吉祥的意思。那么就是说，最后那个苏哈就是好像是比较坚固或稳固的意思，如是就是最后就是加上去的。哦呀，对不对？这马上在那了，这现在。东德也是求去麦克丹呢，当地就是去那边个的，Ragni说去对个Ragni去对Ragni的起码人，都呢是在稀少呢，没有几个麦克。那么此处好像是无需要讲解，但是有些时候这个是很必要。比如说开光的时候，那么应该是如何去开光，自然懂得的话更好。对，Ragni的，马上是个Ragni啦。G D 等着蒙布子，然后呢一路要去是。那么这个开光呢，就有广中略，就是说开光的这个方式有很多种。对听着这当地让你这个几把子应开起个呢当等你求这么一个单。说让你几把子应该记得呢？让你几把的啦东部当秋嘎子的日的对，让你一个人认识。那么首先就是如果就是广的做一个这个开光仪轨的话，这个我也不是很懂。但是这个要开光就是很广的这种开光的话，必须要一个这个仪轨相结合来做开光的。秋嘎子的呢对。对啦，那个对秋嘎的啦，德基当，登基当，文巴，当
是吧？有那这个这个那是几把子呢？如果广的话，这个仪轨，那么必须要自观和对观，而且这个就是修持这个宝瓶，那么以此结化而才做开光的。对不对？第三个得吉当、等吉当大体讲着sem这么样那边说个人在第有的在sem得吉当、等吉，我听出了呢，文把有那是个说个是啦，第你第让你看的，第让你的啦，得吉当、等吉，文把是吧？我的送第等个让你入告是当波但是那个il电脑什啦他马特巴个但是那个罗个吃绿活动个他们去哈儿这对了这个呢中国的我们中国的历史。那么如是就是说广的这个开光仪轨，那么此仪轨的话，每一个仪轨这个皈依和发心，这个是必须要居住的。那么此上的话，比如说对观和自观和对观和这个修持宝瓶以做前行，前行做了以后，那么接着在正行之身，比如说这个对境是三所依，三所依的话本来是清净，而清净就忽然出现的这个迷乱或污垢，那么消除以后再做开光的。这第三当然第达那个帕尔的申巴这个这个这帕尔的申巴这个七写的这个呢是。那么接着是以六度而做母语的。哦呀，第三的啦第深圳过那是。接着就做这个引请。哦的，深圳个台湾的那的深圳玉树的秋巴的多巴都是一个那是。那么引请过后就是祈请，就是就坐以后，比如说就是说供养、赞叹，那么此地而坐。对。第台湾的那呢的但是让那个的今年当元宵你们这今年人等着东西元宵人等着东西这个呢是。那么接着就是说，这个就是开光，就是念诵这个元气咒，就是念诵7遍，或者说这个字母咒和元音咒，就是念诵7遍，接着就是念诵此等咒语的。我第三的那的就读的的达那个让你顿顿让你顿顿才这个的摘起东西，然后到木lâm打顿顿动过的是。接着会念诵，就是说这开光的这个词句，念诵完以后，最后就是吉祥这个回向发愿，接着而圆满。哦呀，对不对？嘛，这可对不对的？的真是那他这个得吉当等吉的，对不对？这个我的就没可能的是，我们就没可能这个马里头呢，他们都那真在空格。你嘛南沙等等的真的呢，这国家区第等个深圳第等个的电影样式个让你的东第出发的第这个摘起的第那个我们等于一个那些。那如果是中的话，那么自然就是说自观和对观这无需要做。那么时间主的话也可以，但是这个就是如果时间没有的话可以不做。那么接着比如说是迁出一切违缘，连那个迁出一切违缘，母语以后就念诵这个就是说元气咒的这个元气咒念诵完以后，最后就是吉祥和回向发愿。哦呀，对不对？第是那今年人等等
如果虐的话，那么就是念诵这个7遍的缘起咒，念诵7遍这元音和字母咒，念诵完以后，最后吉祥回向发愿即可。jailda timda shun de je rang ka son tu tinda timda tin de ji son de ji son na ta chi rauni ri gun ri de rauni ri guna yo chi lama da tang jin da timda na charchi manzum na rang na de tin ri da rauni ri ton turina muchok지가 않는 말에 초근을했네. 된디는 라운니트 차가트 짐슨던데스 군을 요르탄다 희나 약스. 那么开光的这个光中流就是有这样不同的这个开光这个就方式。那么此等此处没有讲解，本来是无需要讲解，但是在座的很多都是出家众。那么出家众以后回到自己的家乡，如果建立一个3所依，那么必须要做开光。那么开光的话，比如说你引请一个上司，这个条件不居住的话，那么自然自己就懂得这个你去就是这个就开光的方式，懂得以后自然自己去做开光，自然是可以的。然后你记得等于是的，然后你的你也是没去的呢，但这个然后你这地方你去不是的呢？但那个一起节。他一起生活跟善的现状的人个那个人为第三定什么的啦等第的定什么的啦等的第一起他的人的你不是把啦他第chokaazla raghni ji chokaazla tertavshi bala raghni si jo te raghni跟 jimsendao dimse amyin samgus。 那么这个开光自己也不是很懂。那么什么是开光呢？比如说开光就是比如说引请这个智慧尊融入自己所见的这个就是3所依当中融入之中，而且长期就是住在此3所依当中。那么此仪轨就称之为是开光仪轨，应该是这样的。timnyo raghni si jo raghni个端的tim da res， 就是此就称之为开光，而开光的意义就是这样的。天地大让这个大圣成安真扎他是恭敬真扎tim da chakala raghni chi se na yo个是阳光扎成安扎他恭敬扎tim da cha raghni to是zin yakdan ta tcham changan data na konjina tcha rawni te lamarambu chik tundri zad madars。 比如说现今的话，有些人就是祈请说，比如说念珠或者衣服或者帽子做开光。那么此等的话，喇嘛仁波切没有这样这此等做开光的这种法规没有。他这是。치르지나 다치 청알라라고니 진단다나 오팀출나 콘질라라고니 진단다 팀다 장고라고니 진단다 팀다 차카타라고니 마드르 라마르무치 이든 투안조 마드르지 치케르지나 다치 청아이나 오체 스케 콘디스케 콘르다요 केवाजा जिदी केवाजा जिंजनरे न्यासा नान होती न्यासा नान हो जनरे हो जनरे dimdang na sondikon ta tiaragne yotikon na chi ta chi maki pasi guna chongam sanjo nare de ge gion mar jindane de konji inna ta ta karagne jindane dimda inna na tandia sokhwa yin jo na gumi khorn jo na ta dimda chi maki pa reng chongam sanare ne sonde gion mar son rauni tundun zam madars。 那么，比如说对这个念珠者开光，或者衣服做开光，或者是
冒着做开光，那么此等如果切近喇嘛仁波切就是开光的话，非常不愿意。为什么这样？比如说这个对念珠做开光的话，有些时候戴在脖子上，有些时候比如说踩在脚上，或者有些放在床上，这样的话会不恭敬。不恭敬不光是这样，而且会造作很多的这个恶孽的，就是断除自己的很多福报的。同样的，比如说衣服也是同样开光的话，因为衣服会很容易污染，很容易就是不恭敬，也会造成断除自己的很多资粮。因此知故此的是这样，就是不开光的原因也是如此。timin da song yo tar timin ne ko song tuk tin da timin da le ce ta sta ke ti rao ni ri tin tin za ke tar 那么除此之外的三所依自然是如是而在做开光的。哦也 timin da ri ti lam ke da timin da chakate rao ni jin da tan shakti jagjinda timda is lamaram busig tuganjo madrasi 那么比如说这个上师的画像的话，比如说或者说这个开光或者是按手印此等的话，也是不是很愿意。timda ri tasan huirna lamaram busig zai lama tuskari rambuchi ri huirna tuskari rambuchi kawarzaga lamikam dana chirson de aragunichi ti tuskari kurz chirson de lamindana son de de shakti jarot tanne te lamaram buchi jamza tan maris 比如说就是喇嘛仁波切大恩者的这个根本上是长给阿拉仁波切。长给阿拉仁波切的这个画像，拿到喇嘛仁波切尊强让他开光，或者说在这个就是说画像之上按手印的话，那么自然不会做开光和按手印的。timdari ni chikere jinan te rang tsai lama yindi tsai lama ke te kerla sar ke rab jiga ni mergo so tim chul te lan te ker da shaktiz jag ron mar so timda zatars 为什么这样呢？因为他是跟自己的根本上师，自己的根本上师，我根本无需要再做任何开光。同样的，如果在这个根本上师的这个法相的上按手印的话，那不是不应该的、不应理的，是不恭敬的行为。timda yenri tim cho yigi ta da son yigi to da rabri shakti jagjin timda to shamla maram buchi matsan zammater lamaram buchi khor ko son da timda tana te shakti jagjin da jan jibla ma thamchi ko son tana shakti tan jagjin da timda yen maris 同样的，比如在书法本质上按手印也不会做的，除非是喇嘛仁波切自己所宣的或所著述的，那么这样的话会按手印的，而其他上师所著的这个法本质上不会做按手印的。哦呀，这下个的切开了的呢，他这个기박 철새 고난나티 짐리란 짐네리니 팀데 라마람부시 인터스 那么此等是为什么呢？自然就是一种恭敬的行为，就是维系的这个趋势因果。那么就是如是而做，喇嘛仁波切大恩者就如是奉行的。哦呀，timda renin dikkas rauni tam tahinam la gonda de te ngu omtan njuk soha anika de pant ta tamchiko na tundu jarneris 因此之故，此处的这个就是说，班智达们为了开光和吉祥记而为了此圆满，因此之故，这个缘起咒的前面加了嗡和后面加了梭哈是如是的密，就是如是的密而依去而加上去的。哦，对，他ये धर्म तास्ता के टीम जिन्हें बुकिया तना नगज़ियो का तो वक़्त जरना ता चे जना वक़्त जरना चुनम तमचे जलीशों ना तेज ते अर्जता तेंगो कायम्बा तेजन सबानी जिक्का चलवा शेषों भी चलचन अर्गियों那么之前所宣的这个缘起咒，那么缘起咒是什么意义？翻成这个藏文和在汉语的话，它的意义是什么？那么就是此缘起咒的意义，就是诸法有因生，必因如来说，必发因缘境是大沙门说，就是它的意义就是如是。哦，对，
단데 맞아 주는 탐지 질리셔 대지 대지는 서비스 질란고 바까면 바게존 친구인데 격송 지는데 팀다 돈 타르겠다는 단 디네데 요주 예즈만다다는 아치도 회나 로자와 탐지 그다 제그르kat 워크트 지르카스 다 인지르 만다는 그 차브르 팀다 요 지인들이 송요하니 팀다 차브르 인사악스 那么诸法因缘生，必因如来说，必法因缘尽是大沙门说这个念诵方式上有些不相似。那么此等好像念诵这个样翻译的原因，好像这样念诵的话有这个增倍的这样一种必要性而做的翻译。我也听得的，你这就咱们这有就是打到去，而且个的会难的打到，你些个这个出城的，你们这个。你是个人呢，当然你这样子个人呢，我这样子个人呢，这个老在话是个呢，这个是个人呢，他是个人呢，这个啦，刚着忙呢，当然这个这个呢的就是啦，咱们听的多了，咱呢，这个呢，我们呢听的要个真的这个前边的人啥个是。比如说我所宣讲的法的话，这翻译的话，一个翻译和两个翻译，虽然翻译的意义相似，但是词句上有不同，应该是这样的。听不得这单，他当然真的这些。那么此意义是相似的。哦，对，他亚他呢，同步去年他们是吉利上送要接的当地他那送要跟，同步亚他呢去年他们是吉利上送的，去年他们是印度接的其实是呢，去印度接的是个。tartak hipsi ta chu talana chu tartak chu tandriyak ta ti nang ko na tartak ndana chu nam sing dujita hipsiaz yotsat tamchilla chu zinda hipsiaz yotsat tamchilla chu 다들 추는 탐치 생두지다 다 힙샤다 아식 말에 힙샤니 말에 힙샤스 말 힙샤즈가라는 데추 몽보 같은 요너리네 데인디코는 다 힙시 추 탐치 감보 뜻은 아르남시 좀 마음싱데 레스 아까 추는 탐치 힙시 추 탐치 아송제다 다 뜻이선那么接着就是说，对这个诸法有因生，那么做了注解。那么就是什么是法，而法的种类就有10种，而此处所知就是所知，所知并非是一个、两个，而且所知，凡是所知的法都是属于是这个法。那么就是一切所知的法就已经包括在这个就是说这个诸法之中了。哦呀，对。去那他们其实就去忙我是娘是那人说的忙我是。忙干那的希库罗瓦当娘林迪巴当lam甚至对比去他们去啦他去那么些人。那么诸法就是多数者，就是这里的多，就是到底指是什么？就是属于所知很多。那么所知什么？也就是轮回、涅槃和道所囊括的一切，就是3个囊括的一切法，就称之为诸法。哦也对，当库罗瓦当名利迪巴当，我听出了呢，听库罗维lam名利迪比lam。탐치 금보도 남바사 제와 그 룰라 अर्जता लिली शोवा 땡점 리르던 종이 추 탐치 अर्जिली शोवा 연 손데데 데 남바사 제와 그 돈돈리스 那不管是轮回，或者是涅槃，或者轮回之道，或者涅槃之道，总之此等一切法的话，按照内道佛教的观点话，都是由因力所生的缘起的一切法。那么此都是内道佛教所如是而承续的。我对，日节当离离说话因力送，回那达达库鲁瓦克
他们共同所有把他的尼里的、地度的、人立定，他们去根本的，他建立上的人呢，的立上啊，因为是更多的各位呢，这当得到人的会那得到我这个会那你这个他你个当这是结果呢，建立上的人呢，得建立上的，这没办理，这是当年中看见的嘛，各位呢，这他们这的建立上的，而这都他们这的立立的到上的也是上的是。因此，这个之前所选的，比如说轮回的这个处所、生相、痛苦、苦乐或者受量，那么此等是以合而缘，就是业之因而所缘起的。那么内道佛教是如是程序，比如说一个青果要招苗，或者说长这个就是果实的话，那么自然是因而就是生的这个果实会苗，没有因的话是无法生起果实。同样的就是苦乐，同样也是以就是内道佛教所程序，就是由于业之因而所来源会升起的。我也得，中啊，点进这人中诶，他得能把上节把个觉当历历，他会那积累你个当这人中去历历第二当东人中啊，得到当那的会那积累定真。知道的人中知道，历来真正人的的知道中啊，得到也去他们知道呢的，而积累上的人上的，那么上几万个更多的人。因此，这个呢，内道佛教就是程序的，比如说因清科，那么自然会生起苗芽和果实的；业呢，生起这个安乐和痛苦，就如是而程序。同样的因，就是说这个缘起，就是依靠因而缘起的这个就是果实会苗芽；同样的这个业，这个就是而缘起的这个安乐和痛苦，如是而就是所缘起或是所生起的，就是由于因和业所生起的。那么内道佛教就是如法都是由因生而如是而程序的。对他对了，为那学了么特别留了，日历马上嘛个，日历没办来上玩的多吧，大陆什么家出去，有那理想。对此呢，外道就是承认这是非因生或者无因生的邪见，就有360种。对的。他会那能把上几百个他们你个他们他们去干嘛？接来上的嘞，对对，他们去的历历上的嘞是，接这个民这个，但年那的就是中就那马里，他们去干不到呢，今天啦，今天的中的上的嘞，那么上几个得他们多的嘞，他学了么子话。积累上的人呢，积累上啊，因那马里是累经济嘞，上啊因那马里学了么子话个累经济嘞，上啊等多那马里累经济等多那马里是。那么之前所选的内道佛教的话，由因生起的这个就是缘而生起缘起，而就是苗芽和果实；由业而生起的安乐和痛苦，如是都是由因和果。如果没有因的话，这个果是无法生起。而内道佛教是如是程序的，而外道的话，自然就他不会承袭因果的，也就是说不会承袭因果的，无因而生果，如是就是不承袭的。对，累经济嘞。上啊门，这没别嘞，上玩很多那个，为那学了么子巴拉，大陆什家出去，有那里，大陆什家出去不，他们知道那事儿的呢，tarka dinga gam stokke dinga la donner son。那么他们就所承认的就是说无因生或者非因生。那么如是的这个外道就是360
360种。那么这些邪见就是说这种外道呢，归纳的话就包括在一人无派当中了。哦呀，对，tarka dirnga se ta, tarka dinga se na chon, tarka dinga sing dujite, tarka sing dujite dorna, stokke sin da tim down na te ri te la den ri san. 那么就是可以这个包括在这个仁义无派当中，或者是五路派。那么这个仁义是什么？好像就是说一种这个徇私的这个就是邪见的这种，就称之为仁义吧。这个无派当中。哦呀，对。tarka dinga se da ta shuru martabala chi parjina taluk samja trukchi se ne yoner sar danana ta chi tarka dinga dir dana takchig ni ne ta doneris 总之就是说，如果这个就是广的话，那么这个外道的邪见就是有360种，360种。在扩的话，就是包括在这个仁义无派当中；在积的话，就是集聚在这个长见和短见两派之中。我他听着这，或者那tarka dinga的啦，那mustaq ba长进吧的mustaq shifter吧mustaq shuba吧是的。mustaq siru pasiji mustaq phar pasing dunji da timda ta tarka dinga sing dunji timda no tana ta sar dina taluk samja trukcho dina da mandiwa mekes 比如说这个无派的话，应该是这个苏伦派，或者是国新派，或者是顺思派，就此等，总之就是包括在这个无派当中的360种，就是包括在这个就是一人无派当中。哦，这，他对他们这的吃了的几张钱呐，他这个没得把的得到吧当。chatta va ndog ni tan tarta ga yatana tarka dir ngau te chatta tan te tabarta va tan chatta va ndog ni kan tan den ris 再把这个一人无派概括的话，就概括在这个长见和短见两派之中。哦，对，的ta shir martaba yin tene zonte jikten ge de du zang tam chi kambo te li jimdili shon mans kerezina ta de tu ayozina de tu yotana na ta chi janz ko na ta shin yin shiba pod taqwaz jikten la de tu tiron ge taqwaz yos tertavala taqtavas chattavas ndu li jimdili le shon mantan jikten la de tu shin za chiga me ngo ni le tu shon yin se dimyo de chattavas de namba ni tu yakse 总之是外道的话，他不承许因果而生的。那么他承认安乐和痛苦，安乐和痛苦，就是比如说他就是承认有个造作者，那么这个造作者是常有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常见派。那么短见派呢，就是他也不承认这个因果，那么此等安和乐是什么，也并非是一个造作者，而是由本心而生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短见派。哦呀，他的。第能个东部的那了，得大个全部，你吃大个全部，都是那意思呢。吃大个，全部得，吃大个的，当地没得，当那个奖品巴士都就都是，没得奖品巴士个，那没得普罗巴士都就，当地都把当地那，都是那意思。那么接着，首先首选的是外道的这个短见派，短见派的话，顺思派吧。那么是他们的这个就是所承认的观点，就他们的见解、邪见是怎么样呢？接着会详解。对，东部切达生个古达马当，达达为六个尼嘎的诺瓦因的，去他们去我人的说话样说，但切达生个مرتبة شو مرتبة شتى أبرد باسنا دي جنبن باسي كنا دشا أكسين دازي شو ينقواك تين كنا تسنق تا دوجي چندرين دو نري چسي نري زينا كو تاماسين دوجي تارتا أتسك تنبا سانجي خيرجات با ندرتاو كون صون ته كونا تي ko tamasing du jite aseneri
고 타마 그 돈은 딱따와 그 야타는 머딱 정진바 정부 또우리 딱따와 루 티 넘바 산지와 그 루타는 야티 딱따와 정진바 그 루 니가테 노르바리스 노르바리 technica maris منزي تشيكيزنا تا اخيرنا نوبا سانجيوا ك چو تامچي تارتاك لي جيمدلي شونر تيون ماريس تيون نورباريس تيمتول مرتق شرور مرتق باغ تختا سنگ تارتا ديدويون ريتان لي جيمدلي شون ماريت سي غجانز كون ت شيبا بوز يون ريسي ترتا نورباري شيبا بوچيغا يون ماريس چو تامچي تون نتي موون일리 तर्ता शोआ इन रेस ता चिक छता संगतन दोन रेस 那么其中就是短见派就认为佛教和长见派的观点是错误的。那么就是佛教长见派呢，比如说就是素人派或者罗心派、此等长见派，那么他们的观点都是错误。为什么是错误呢？比如说佛教承认就是一切都是有业之因果的，那么他就不承认这个有业之因果。那么接着外道之长见派呢，就是说有痛苦和安乐，那么此等安乐不是由业之因果生的，而是有个造作者。那么这个就是说短见派此观点也不承认，那么这两个观点都是错误的。而是什么呢？就是万法都是由本心而生的，那么他所承认的观点就是如是。好的，他对的讲呢，恰达生个高大嘛的，达达瓦你个路的努瓦的，努瓦样子去个的。لي جمديت أنا ترتاوزنا شباب أوزان زيون مر شو تامشتون نتي جيمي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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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نزقو غوني اللي كر شون ريس خيرنا غوني اللي شون لو تشمزريزنا خيرنا تحتك لين د نام كلا جاتون خربا غم فلا خما دول واخترت نوع ين ريس تصون ريس 那么就是说，短见派认为这佛教和长见派的观点都是错误的。为什么错误？他就不承认有因果，也不承认有个造作者。那么他所承认的仍然就是说，此等所生不是由因果而生，又是本心所生的。那么如何本心所致？接着就举了例子，就拿这个现在这个身体来说吧，就像空中出现的彩虹或者是草地上长的蘑菇一样的。哦，也对，لين ده جاتون خربا وفعلا خرمو دروا تروت تانسيك وتيم تول كواتان كوات تاوتان سيم شنك كجيتا لين ده كوات تاوتان سيم ده شنك كجيتا يندي كوازين روكب شنك كجين ده من دروا ترد تارتي نواتمله سيفشمي تروا تروا تامچت مينري يون ماري سيده زينريسون 那么同样的，比如说，就像这个空中出现的彩虹，这个身体就像空中出现的彩虹，或者是草地上长出的蘑菇一样，身体就好似雪，那么心就宛若这个狼的这个脚印。当雪融化的时候，就是狼的脚印也就不复存在了。单单今生今世一次的显现，而前世后世解脱统统都不存在的。哦，也对，这说他。 छरता संगतरता जेनरीता छु थमचे ngoni le कर शोन रेस तो कर दिवा यों समदि दिवा दुंगन यों समदि दुंगन मारतो जगत तम शिबा पो चिगा मेस जिमदि ले चिगा तिमदि चिगा ले शोन मन तरता जेनरी छता संगत जेनरीता जेनरीता नता कोन संग कर शानरे न मारतो न नाम का लंजासों खरवाता यंसे खुइब जाग नामकालन जासों खर्जितों नते अर्जितिंज मावना नामकालन जासों खर्जियों न मारिने कौन कौन नते नामकालन जासों खर्जित जिति मेन रिस नरिदा नामकालन जासों खर्जित ला अर्जितियों नरिस
那么他们所承认的就是说，一切都是由本性而生，就无因无果，也就是安乐生起之时它会生起的，那么就痛苦生起之时它会生起的，无因无果，无有缘起而生。他就举了个例子，比如说这个身体如同彩虹出现在空中，那么这个彩虹出现在空中，无因无缘，无有缘起的话，这个空中会升起这个能升起这个彩虹呢？无法升起的。哦呀，对。为那可个家南卡兰家哈的，可能让人跟家哈年先日单，先日单，南跟家哈的了，就吃的那就毛是过日那会那，他这个南卡兰家哈的了，做家子的，吃办的的，生的，你嘛，他妈的这个就毛是偷偷的，对，是了，说白的了，呢。天家子看那么卡着那的，做的没得更看家看那嘛的，哦，听出来就恰三马三门吧，卡着家子看那嘛的，这到恰三马三门吧那个这样嘛的，这个真这个开始个苦路子的呢，第二天呢那的你嘛看这个。차가 토투선디 된자가는 데 말도 가로가로 자가는 말이 진짜이나 지치 모요니스 那么他们认为这个彩虹的显现是自然而生的这个彩虹，而我们观察这个彩虹并非是自然而生的，仍然是要因缘居住。比如说这个彩虹要升起要热，时热要居住，接着就是要下雨，就是这个雨，接着就是要无云，无云不光是这样，还要升起这个太阳。那么这样一种因缘聚合之时，它会升起这个彩虹，不然的话，那么没有这个，比如光是就是说有时热居住，而其他不居住也无法升起这个，就是出现这个彩虹。同样的，一下雨没有乌云或者太阳出现的话，这个彩虹也无法出现。因此，这个彩虹并非是说是自然而生的，而是有众多因缘和就是这样一种缘起而出现的这个彩虹。哦，对，对方来看摩多瓦达不说，方来看摩多吉多那的，方来看摩多吉多那的，今日有的。ते टीम डिजन जोम दादे फला खर मोदो गुनम खारो फला खर मोदो नम यहां की चाबरचन वरना ट्रुथ खसिर होती द चिग टीम डिजन जोम सों दे फला खर मोदो नरे द मारतो यार का फला दे गंका का फला खर मोदो जिने न टीम दा मेका जिस टीम दि का उमर गुन जकोन खंबानोरिना फोन खामोदोर जिने जिस टीम दि का उमर गुना और दो तो क्या कैसा नते खामोश चीज छोड़ जिने टीम दा ये नरेतन ते मारे से जिस टीम दि मौज लगते ते फोन ला खामोदोर गुन रिस同样的就是草地上长的这个蘑菇，这个蘑菇也是要因缘，就是缘起和之时，那么才生起。比如说潮湿或者种种缘起和之时，它能长这个蘑菇。不然的话，比如说没这个缘起没有火在房间里，或者比如说石块上能这个缘起没有火能长出蘑菇嘛，是无法长起的。因此，这个蘑菇同样是由这个因和果会缘起和之时，它才能长出这个蘑菇的。哦呀，对不对？Tim chula tata doba lead kaaba mudadris. Ti lead la semta gni jita khirna kaane de frank ge jiz jane dendris. Ta ji nima khar ka de jendo di taso frank ge jian na tiara me bin jo neris. Khoi tandaz ko na te ta ti no andat samjan la mart ko jagas tama se shimasi jida tarvata trulwasing chichiga mesina tarti lindala karli yoti taso semta tala yoton semta ta yoton di konana te di lite harashig jonjig kamla tan son di seguna shig son di ga te semta kare waga har mid joji marto tam chiwa ngumma ta tarta shimasi ميتسيجا تاشر مرتقبة جنب برتاوك ترتاو شانريس
那么接着就是他就是说举的这样一种例子，就身体这个好是血，那么这个身体中的这个心呢，就如同这个血当中的这个狼的脚印。那么当这个血融化以后，这个狼的脚印就不复存在了。那么单单就是今生今世的一个显现，这个身以外，那么就是当这个身消失以后，那么这个心也同时就不复存在。那么今生来世解脱就不复存在了。也就是说，这个身体那么消除于这个四大之中之时，那么这个心也就是随之就消失了，就没有了。那么短见派的他的观点就是这样。然后也对不对？可是讲那的努力的他笼子这样的是，往时那不用个呢你还就特登爸爸的，真的是马自然诺瓦的，马新东这当然对吧？西江马新，我你里上是的，这台湾笼子这样的是。接着短见派就是他们的这个就是说这个就是经函之上就是引用的一个校正，就是黑自在书中就是如是所说的，犹如日出虽下流，就是斗远经济障碍你，空缺你眼住苦乐，随意为造自心生。对不对？那是往时那好用的那对不对？可是那我你里上的练的是他真正啊是他那练上的是有的嘛，有的这里是呢，他你嘛还的那玩就觉得40个钱有的嘛，钱的有的嘛，吃特登把觉得40个点的有的嘛，可个当让是去搞呢，特点的有，特人有的，你嘛让是去搞呢，还的那玩有的，让有的。stem ma riri jo saksi ka riri dan ma riri ne mar kar kar ram se khu ka na te ram sen se khu ka na te riri arin ris ta ser ma na saksi ka na te jok dan ma ris nom bozin jiton saksi ka jok dan mar saksi ka dar ka dan mar no ayin jite saksi ka jok dan kar kar ram se khu ka yar ti on dikne te nom boze in kar ka yindi kar ka nom boze ti ton ris وتدا ترتا وزند ما شاك ترتا ندون سيكون ما شاك وجود انجا كاتغنا سوزون خان دازي دد تندي دد كاتغنا سوزون كار سير مارجان تندي يوجيتون سسيكت مقدان مارس كركون تاني كر تيمز شون سامدي كن كرت شون رينا مارتون تمسسك ليوا جازدان تيمدان 지가 요는 말이 있어야 돼. 탐직 근보다는 후에 때다 뜰다 전데 모원일리 뜰다 추 탐직도는 모원일리 쇼는리 있어. 다 샤버다 와서 그 뜰다 돈들이 있어. 因此之故就是他的这个法本之上，黑自在书当中就是如说，没有因果，也根本没有任何造作者，就是它是有自性生的。比如说这个日出，就是落于东方的话，根本没有任何就是因这个日这落入东方的，它是自然的。同样，这个水下流也没有人这个水推就是往下的，它是自然而往下流。同样，这个斗就是说是圆形的，也是自然的，根本没有就是把它磨成或者团成这个圆性。同样，这个经济是长，也是自然也是这样生的，并非是没有人就是消或者磨，而是长而逆的。同样，这个孔雀的这个令颜也是根本就是说也是自然生的，它的种种颜色就是说种种华丽的这种颜色，并非是有人只是画上去是而自然而生的。总之，此等苦乐一切都是由自然而生的，并非是由因果或者造作者自性而生的。此就属于是短见派的观点。哦呀，这三个得当多呢的，别人觉得对，去的这样子。说他们所程序的观点就是如是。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sonam de tamchi de zba ni de toni ni be janama pamchi je ga nan che walwa chuba chibin chole doa dolwara go Oh